律师跟我讨论之后，我们决定走国家赔偿的路线，因为这不是叶正义一个人要背负所有的责任，尤其是我在被抓进警局被当重刑犯对待的那长达八小时的剥夺自由的这个责任，我认为中立分局局长以及新国派出所所长当时所有的长官跟所有的同事都责无旁贷。那至于这个金额，是因为我的价值，我认为任何一个人的人权都不应该被侵害。长达九个小时，包括这两年来因为官司还有这个事件延续对生活的干扰，还有我打官司所付出的金钱，都必须给我一个合理的对应。